邻居家砍树，树上一窝鸟，哎，可惜呢，知道我们养鸟，拿到我这儿来了，应该是文鸟之类的，给它养大吧。用一个碗，里面装一块烂布，给它们做一个小窝。这是天气38、9度，看这几个小家伙热的，给它喂点水。太不容易了。这种小鸟有嗉囊，应该是吃小米之类的。用开水泡了点小米，等一会儿它饿了就开始喂它。现在喂它们吃食物，我拿这个软吸管，我这样喂吧。然后把食物打到吸管里面，这样吃饭。看来还没饿，吃饭吃饭。可能有警惕性，看一下它吃不吃啊？有个张嘴的，然后打到它嘴里去就可以了。这样，啊，它吃了吃了吃了。再给它搞一点啊！有一个嗉囊里面还有很多吃的没消化，这个饿了，这个饿了。好了，就这样喂吧。后再给它们喂点水喝。好了好了。还记得这5只小鸟吗？收养的第6天，长这么大了。饿了，吃饭喽！开饭开饭！
马上喂它们喝奶粉了，长得太快了。为了让它成长得更好，特意买了一罐鹦鹉奶粉，马上给它喂了。1勺，2勺，好了，倒入温水，开始搅拌，搅拌均匀。奶粉已经搅拌均匀了，然后用注射器吸起来。然后看着啊，已经打好了，已经迫不及待的想吃了。你这么急，那就不喂你，先喂它，然后再喂它，然后再喂你，然后再喂你。来，你这么急，嘿，你这么急，你就最后吃吧。哇，你这么能吃啊你！来，吃吧吃吧。全部吃饱喝足，把它放到他们住的窝里面睡觉去了。等消化完了再喂，估计要5、6个小时。今天是收养它们的第8天，看一下，已经会飞了，带它们出来见一见外面的世界。太可爱了，刚刚喂饱，奶瓶罐还给它带着在，来喝奶了，啊，都吃饱了，都吃饱了。你准备去哪里呀？你们2个？往这边一拿就拿粑粑了，哎呀，来再过来，咻，飞我肩膀上来了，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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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哎，又上来一个，来，飞上来吧，快点！哎，非常棒！最后一个，过来！哎呀，你个笨蛋！好了，这应该是养它们的第11天了，啊，具体多少天我也记不得了。马上准备给它们喂吃的。过来吃饭了，快飞回来，飞回来吃饭。还有一个，哇，手，放我手上，站好，哎，来吃吧。哎，不要踩着它。
吃饱一点啊。好了，5只小家伙全部吃饱喝足，让他们在这儿逛一会儿。这是养他们的第10几天了，13还是14天，我都不记得了。长得很快，现在跟老鸟一样大了。马上带他们出去，给他们喂吃的，让他们出去飞2圈。这是鹦鹉奶粉啊，不是人吃的。马上给它拌好，加入温水啊，开始搅拌，把它搅拌均匀就可以。好了，现在可以了，有一点点稀，没关系。好了，已经打到吸管里面去了。吃饭了，来，全部下来。嚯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飞到树上去了，先喂它们吃了。还有一个飞到树上不下来了。你终于飞回来了。好了，全部吃饱了。一吃饱，到处都在飞。这里2个，树上还有3个，哎，又飞过去一个。还有一个呢，这里就4个，还有一个不知道飞哪儿去了，上树了。哇，都飞了。这里还有最后一个，也飞上去了。这里飞回来了一个，再给它喂一点。就飞回来3个，还有2个不知道飞哪儿去了。今天太阳不错，带5只小家伙出来逛一下。哇，都飞走了，就剩1个了，2个、3个，跑得也太快了吧！集体飞走了，就剩这一只了。这一只挺乖的。哎呀，飞到这棵树上来了，5只都在。哎呦，发现它们身上好脏啊！它们出生以来还没有洗过澡，我等一下尝试教它们洗澡，试一下。好，马上带它们5只回去洗澡。你也上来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洗之前先晒太阳，晒5分钟。哎呀，我也陪着一起晒了，你看它们晒得多舒服。这就是我给它们准备的洗澡盆儿，然后为了防止打滑，里面放点小石子啊，自来水。马上教它们洗澡。第一次它们不敢下去，引导它们。好，这一只喝了一口，有洗澡的欲望。只要有一只洗了，其他的都会下去。
飞过来了3只，还有2只不知道飞哪儿去了。好，下去了啊，终于下去了。鸟生第一次洗澡，不容易，不容易，洗得太开心了。哎，你也学习一下。就这一只洗了，其他的都不洗。这里只有4只，还有1只不知道飞哪儿去了。有进步，今天就这样吧，一个个的来。一出来都上树了，哎，飞我头上一个，这只不错，还知道飞回来，挺乖的。过来，来，全部飞过来，过来，来，过来，哇！过来，来，全部飞过来了，5只，老往我这只手上跳干什么？哇，飞好高啊！那4只，过来，都飞哪儿去了？过来，又飞到这片玉米地来了。过来，还有没有小鸟要回来的？还有3只，快点！哎，还有没有小鸟过来？吃的来了，过来！哦，一有吃的都来了，还有一个嘞！哇，你们这么现实啊！没吃的就不过来，自己吃。哎呀，太笨了，这么大了，我现在要教他们自己吃饭了。这个注射器坏掉了，忘了买了。哎，你们为什么要把脖子歪成这个样子呢？啊，我有颈椎病啊，兄弟们！来，太浪费了。全部吃饱了，安静了。今天一放出来，飞的就剩这一个了，这一只还没走。哎呀，在我手上拿粑粑了，好恶心呐！走之前还拿一坨粑粑，真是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一出来都飞上树。哎呀，手都叫酸了，终于来了一个，过来，来了2个了，过来，3只都回来了，还差2只，哎，第4只也回来了，第5只嘞，过来，来，还有1只站这里在，快下来吃饭，来，归位了，它们已经长大了，以后慢慢的会有他们自己的世界，不强求。哎，第5只也回来了，回来先吃一会儿吧，估计玩了一会儿有点饿了。现在他们已经都会自己吃了，以后不会再喂他们了，让他们慢慢的养成自己能觅食的习惯。在这里吧，吃晚饭喽。现在还是中午嘞，吃什么晚饭？中午也
中午吃什么晚饭？吃这个晚饭。吃中午饭。吃中午饭。嗯。哎呀，我好乖呀。他好乖呀。他就得要张满夏夏吃饭了。哇，还有好。这只小鸟怎么回事啊？这只小鸟。它吃饱了。不是，这下面怎么回事啊？会让它吃什么？哇塞！它就随便我呀。它怎么咬你呀？哎呦！咬不疼。咬不疼呢。这只小鸟咬。要不它好乖呀，它们。稍后给你们洗个澡吧，脏兮兮的。有3只都洗，还有2只不敢洗。啊，这只也下去了。5只小鸟全部洗澡了，都学会了。今天学会了自己吃，学会了自己洗澡，非常不错啊。估计玩好了，有一个自己飞过来了。过来，都过来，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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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。哎，这里来了一只，飞过来了，还有3只，过来。哎，这跟变魔术似的。过来，来，来来来来来，来，啊，5只都来了，过来吃吧。你不饿吗？上来！你看，另外一只自己在这儿找吃的，完全有这个自力更生的能力了。上来吧。好。归位了，归位了。然后你们看一下，这里还有一群正在偷吃粮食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还记得这5只我所说的麻雀吗？其实它们的学名叫白腰文鸟，又号称10姐妹。然后现在它们已经彻底长大了。最近我都打算把它们给放生了。最近观察了一下它们会在野外自己找吃的了，有的时候也会在地上，不知道吃啥，反正吃得津津有味。
洗澡的话在野外还没看到，偶尔呢也会发现，有其他的同类跟它们在一起，但是每次回来的时候，别的都不敢靠近。最近，所以我打算把它们给放生了，有这种想法。这种鸟它的特性一般的吃粮食，还有一些草的种子，然后昆虫吃的非常少啊。它们喜欢成群结队，一个家族10多只吧。然后一般也有人养它们，然后会教一些小技能，去街上骗钱、占卜算命这些之类的。我这几只没有教，我一般的养这些小东西更向往它们在空中自由自在。最近慢慢的教它们吧，如果机会合适，就把它们放回丛林。不过有一只受伤了，脚受伤了，就这一只，很明显啊。最近也一直在给它用药，它一只脚现在有点肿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被虫子咬啊，或者怎么样，我不得而知。希望它早点康复吧，太可爱了。我其实主要担心什么呢？我担心它在野外被老鹰吃啦，或者被猫吃啦。自从养了鸟之后，就是这个怎么说呢？同情心泛滥吧。见不得这些小动物被伤害，哪怕是大自然的生存法则被老鹰啊、野猫吃掉，我都看不过去。几只小可爱，哎呦，不要咬我！过来，来，都过来！还有。快点，还有2只，还有一只受伤的小家伙，快点过来！就它受伤了，过来！最不亲人了那一只，过来过来！来来来，还有你的一个位置，站过来吧！快点！哎嘿！哎呦哎呦，都叛变了，再叛变一个，我看一下。啊，又叛变一个，再叛变一个，又叛变了。吃得开心吗？哦！又飞走了，全部在这儿飞。饿了，下来了，还有2个来。啊，又来了一个，估计还一个腿有点问题的啊，也来了。下大雨嘞，走，带你们回家喽！不要跑了啊！哎，别跑别跑，过来！太淘气了，又飞了，在这儿，看在那个墙上，一群，这下完喽，一群都飞到后面去了，飞走了。哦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一起飞回来了。我用手机录音叫声，它们直接飞回来，落到我手上来了。又来一只，还有一只好像还在树上。OK， 带点吃的，喂5个小家伙。他们在树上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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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来了，来喽！来，过来。哦，又来了一个，还有2个嘞，过来。哎，失踪了2只吗？就剩3只了，还有2只还没回来，不管他们了。还有1只不过来呀，在那边树上，死活都不来，野了。这4只还挺乖的。过来，过来。啊，来了，下去吧。去，都飞走了。这5只小家伙有2只已经野的，人一靠近就飞走了。这3只还行，估计再过一段时间都会野化掉。过来，看它想飞过来，但又不敢。过来，是不是？它都不敢往手上落。来了一个，过来。逐步都野化了，过来。这2个应该是稍微好一点的。还是这3个过来了，还有2个在树里面藏着在。来，这3只还是很乖巧。哦，上树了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又飞走一个。啊，都飞走了，太难了。过来，过来。你看这小子也会有啊。过来。过来。终于下来了3个。来了，还有2个见了我就跑，就像我是他们的杀父仇人一样，还从小养大的。到底是什么深仇大恨让他们这么怕我？这3个还可以哦，这尾巴咋了？这。看一下啊，现在我把食物收了，看他们是飞走还是怎么弄。没有吃的了。这3只还挺有良心的。上树了。来。哦，来了1只喽。
看一下其他的。好，都睡走了，又吃饱了，都在树上。哦，就是这个，这尾巴烫的有个性哦，太可爱了。搞了点水，看一下它们洗不洗澡。好久没有用这个给它们洗澡了，试一下吧。放了一点食物在这里铺垫一下，以免它们害怕。有一个已经上去在喝水了。换这个位置试一下，来，过来。算了吧，他们不会洗的。在这里偶遇文雀，过来，哇，过来，还有一只呢。哦，你们怎么跑山上来了？跑这么远？饿了吗？我今天又没给你们带吃的，东张西望的，估计是饿了。还有2只呢，你们的小伙伴呢？等一下给你们拿点吃的过来。没有给他们带吃的，刚才有一只飞走了，其他全部跟着飞那下面去了。本来我听到有文雀在叫，我习惯性的叫了一声过来，嗖哧一下就飞过来了。真的第一次在这外面碰到它们，挺不错的。下次出来我就带点吃的给它们。看这2个小家伙，居然在这儿玩别的鸟窝。这里什么时候做的窝啊？我都不知道。
就这几根竹子，这里居然有个鸟窝，但是，应该已经出窝了。这个季节空了。他们3个今天跑这儿来玩了。我去给他们拿点吃的过来，让他们饱餐一顿。走吧，去玩吧。嘿，嘿，嘿，甩不掉了。哎，你怎么掉地上去了？来，过来。在那儿吃啥嘞？过来，好像都不饿啊，连食物都不吃。哎，你们几个该不会要做窝繁殖了吧？但是也还小啊，才几个月大，啊，都自己去玩去了。啊，对食物完全没兴趣了。哎，这有一个不得了啊，直接跳鸟窝去了，过分了啊！等一下别的鸟回来要收拾你了。哎，开吃了，好像都在换毛啊！看胸部、胸口这里已经有斑纹了。吃饱喝足就可以去玩了。飞到那上面去了，留下了空空的鸟窝。这什么窝啊？小文雀飞回来2只，好久没看到了。可能每次飞回来我都不在，他们来了就飞走了。今天看到了，准备给它做个盒子，让他们在这儿吃喝。这是一个矿泉水瓶子，我给它剪开，剪开之后，然后做一个水盒挂在树上。啊，这里已经被我用剪刀剪开了，把这里再剪一下。好，然后就这样绑在树上放水，它们能在里面洗澡，也能喝水，然后再做这样一个食盒。OK， 这个盒子已经做好了，然后把里面铺点石子，以防止打滑，它们洗澡、喝水都可以。准备挂到树上。这个水盒就挂在这个位置，石子我已经给它铺好了，然后倒上一碗水。这边有点低了，改一下。刚做好，就有一只迫不及待的过来了，看一下这儿喝水，看来还是很方便。这是我给他们准备的鸟窝，把食物也撒里面，它好像有点害怕。带点吃的来。这个食盒还有鸟窝让他们挺害怕的，都不敢去。就那个水盒，他们喝水了。慢慢适应吧，我要在这儿引导一下他们。这个鸟窝，他们根本就不敢进去。让它慢慢适应吧。这2只小家伙，给它做的窝放了食物，它不敢去，它跑到我家里来，跑到1楼了。哎，就剩2只了。一起养大了5只，那3只越来越怕人，现在都见不到了，就剩这2只了。这2只还偶尔回来一下，挺亲人的。我去拿点吃的，估计饿了。吃饱了就把它放出去了。那个窝它根本就不敢进。快吃吧，
吃饱了就放你们出去喽。也不怎么饿啊，感觉。就是纯粹的想找我玩，哎，飞到我肩膀了。哎呀，这可不行啦，飞到我床上来了，还跑到2楼来了。来，过来吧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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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楼玩着还不舒服是吧？哎呀，这我真受不了你们了，我要把它赶出去了。那在这上面，过来，来，哎，还有一只，还有一只，快点，过来，过来，来来来，带你出去了。哎，好的，非常乖。哇，肚子上的花纹越来越多了，把它放出去吧，让它自己去玩。走吧，走。怎么回事啊？你们俩同类不会遇害了吧？今天完了完了，这2只鸟把它丢出去，它还不走了，就待在家里，不想流浪了吗？啊？不想流浪了，只能住笼子了。我跟你们讲，走。飞出去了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这其中有一只麻雀，嘴巴的下缘断掉了，又来了。第一个过来的那一只，这是咋回事啊？难道被人用弹弓打的？哇，这样的还能偷米饭吃，真可怜。我现在隔他们大概有1米远，就是这个背对着我的这一只，看到没有？我尽量放大一点，再近一点，再近一点，应该看得清楚了，飞走了。又回来了，哎，今天赶到窝里去了，又飞来一只，又来一只，3只都回来了，看一下。进去了啊，都进去了。3只都进去了。我把车停了2天，停在这棵树下面，看一下。都是鸟粪。吃饱了，吃饱了又出来喝水来了。这是一只最亲人的鸟了，动不动就喜欢飞到手上玩。这几个小家伙吃饱喝足了，躲这儿休息在。这上面鸟特别多，树顶上还有好几只麻雀，所以车子停这儿是不行的。还有这个2货也来了，看树顶的麻雀。